谁能信？狗能信吗？知道不？这是关于美国的这架 F-35B 战斗机失事，完事呢导致这个飞机丢的这个一个话题。还有一个啥，你们没发现呢？今天美国今天出的事全是狠事儿。美国今天又有怎么的呢？在美国那叫什么尼亚州啊，搞了一次全国最牛逼的飞行员啊，全国飞行员竞赛，整个美国国家的所有，不管是军方的还是民间的飞行员，在这个美国的一个州举办1年1度的飞行员大赛，2架战斗机。知道吗？就是飞机表演那是次要的，主要是体现这个飞行员的驾驶技术，知道不，兄弟们？这俩飞行员搁天上哇哇一顿飞，降落的时候，这俩飞机撞一块了。撞一块之后，兄弟们，俩飞行员当场撞死了，俩飞行员全撞死了，俩飞机也干炸了。炸完之后，这俩飞行员，美国说了，我操，这是目前为止这一届美国最优秀飞行员排第1、排第2的2名飞行员。直接俩人各开1架飞机，直接撞死，就是美国最牛逼的飞行员直接怼死了，兄弟们，而且是第1和第2的他俩怼死的。你说哪怕是他妈第1和第拉摸的，或者是第2、第3、第8、第9的，你怼死也行啊。第1、第2的怼死了，这能说明什么，兄弟们？这能说明美国的这个驾驶员的素质是什么个逼样？排第1、排第2的都能怼死，你说后边那帮逼样的开飞机不得活活挂电上挂那个高压线上挂死吗？我说对打个对，兄弟们，来第1、第2的都能怼死，你说后边那帮小子能什么个局面啊？兄弟们，直接怼死了，俩飞机干稀碎呀！我操，正降落前，大伙都说：“哎呦，我操，看吗？还得是这高手啊！这第1、第2的这技术，我操，看这翻跟头打把式，我操！”这飞机表演，你看人家那飞机都拉他妈的那个都拉白线，咱这飞机我操完拉红线，我操！咱这飞机的飞行技术360度无死角转呢，不一会儿飞行员把中午吃的韭菜盒子都转出来了。为啥？转运车了，就转运机了。这俩逼样那个天顶各个天空顶各种翻跟头打把式，一顿八卦给自个儿转运机了。转运机之后降落的时候，这俩逼样的瞅哪都重影了，直接往一块怼死拉鸡巴倒。为啥呀？中午吃的饭都吐出来了。感谢宇航大米大哥啊！哎呀，这俩干的太狠了。对，直接第3乐完了，第3成为了这一届这个飞行员比赛的第1名啊！就像我曾经在直播间无数次的跟大伙说过一件事，你们可能都能有的人都能记着。如果常年看我直播间的人啊，常年看我直播的人肯定记着。我在直播间就跟大伙讲过，我说兄弟们记住，全世界不管是哪，你就记住，只要出现老大跟老二往死扔，100%成就的是老3。你果哥说没说过这句话？你们好好想想。你看今天在美国的这次飞行员大赛上，就已经验证了果哥头几天说的话。你看我说没说过？我说兄弟们啊，你就记住，美国轻易他不会跟那个俄罗斯开干。为什么？因为他知道，他一旦跟俄罗斯开干，第3国指定取代他。为什么？老大跟老二掐老3直接上位。你看看美国今天不就是吗？老大跟老二劈，看劈一下咱俩谁飞行技术高，结果老3第1了。哎呦我操！美国真能配合我操的啊！说过是吗？说过是吗？小背心还谁没买的？你妈的，别等我打你们嘴巴子！小背心现在卖1000多的了，还有谁没买？赶紧去啊！咱们今天呢就把这个美国这个事件，咱们就好好的乐呵啊！美国今天呢第1个 F-35B 啊，那个叫隐身战斗机哎呀干他妈的干坠毁了，回走飞机还丢了，这是美国的第1个新闻。美国的第2个新闻就是才刚那2架飞机撞一块，当时第1、第2怼死了，这是第2个新闻。第3个是美国又有一个地区着火了。你回去老果今天美国有什么着火了？美国有一个游艇，知道行吗？今天正好赶上大礼拜呀，有这么几名寡妇在他妈当地也不是这么一个什么好鸟，个顶个长得黑不拉碴的，一瞅就像那个黑驴似的，还有2个白的，那家像得白癜风似的。这几个寡妇就邀请了将近6、7个男的上游艇上快乐去了，穿个丝袜，蹬个高跟鞋这几个烧狐狸顶风就能闻出妇科病老重了。哎呀，这味儿我去你妈，这不知道这海里的海鲜臭了呢。一帮娘们领一帮那个老爷们整他妈游艇上去了，整游艇上搁这游艇顶呱呱正他妈的摩擦呢，哐嚓游艇着了。
而且这边着那帮小说着了，快跑啊！那家一丝不挂往出跑，当家游艇炸了。这2来人，我要么最低得崩死7、8个。美国说了，目前为止没有人员伤亡，但是游艇没了。你们能明白我啥意思吗？就游艇都没了，你说这能不能有人员伤亡呢？兄弟们，这他妈的啊，这能胡编乱造？你自己上网，这叫五爸爸，你给我滚他妈犊子啊！最讨厌你这种狗懒的，搁这里还看着还逼死，滚出去啊！兄弟们，就是我接受你们所有人上网就啥了，游艇都没了，游艇都没了。完事美国说没有人员伤亡，兄弟们，你说游艇都烧没了，你说这人员没有伤亡，你们信吗？全军覆没咱不敢说，反正我要么最低的5、6个人死亡，就像头2天的那个夏威夷岛的那个火山似的。兄弟们，你们说他一共说死100来个人，你们信吗？就是不信的扣个7，信的扣个8。我一直都不信，我认为他最低得1000人以上死亡。为什么？因为南非头2天就一个公寓着火，就死7、80人。你们记着得打个记着，73个是75个，真的信吗？就他说他们一共就有100来个人死亡，你们信吗？谁能信呢？那整个夏威夷都烧没了，而且富人区没烧着，你们没发现吗？烧的全是夏威夷的穷人待的地方。这能说明什么呀？美国特别歧视黑人，特别歧视穷人。美国的种族歧视和美国的弱势群体的歧视太高了。美国才是一个真正没有民主和自由的国家。真的兄弟们啊，老美的人对老美人烧不死，他属于他妈的扛练那伙的啊。这是关于美国今天这么几个特别性感而且牛逼的消息。果哥说的对，真的，你们可以上网查，就是他们这次烧死在夏威夷那个，我特意看了一个报道，那里死的全是普通老百姓，而富人区基本没着，看到的打个看到。现在美国这个消息嘎嘎发酵啊，怎么叫发酵？说这都可能是一场阴谋，知道不行吗？就像美国的那个新冠疫情是一样的。美国的新冠疫情应对不力，并不是美国应对不力，美国就是基于一种阴谋论。什么叫阴谋论？就是这个新冠会让很多年龄大的人有一些原先的这个老年病或者综合症的那些人，随着这个感染新冠病毒，这茬人将不复存在。所以说美国呢老龄化激增，而且他们面临国内国家根本无法支撑他们的这个养老金的这个行为。美国故意知道不行啊，让病毒在美国肆虐。现在美国有很多媒体，包括西方媒体都有很多媒体在揭露美国这个事件。你说这个美国有多么坏？真的行吗？就是把自己这些老家伙都干死。你们对这个国家呀没有贡献了你们往啥还得消耗国家的一些金钱啥的，你这帮逼都得死。你没发现美国死了100好几十万，基本上全是老家伙。这一下子美国一下子从这个国库的开支里头能削减出来好几百亿美元一年。所以说美国这帮小子操他妈口口声声我这个国家讲究人权，我这个国家什么什么的。我跟你讲兄弟们，美国这个国家就是真的什么，就是表里特别不一的这个国家，最虚伪最坏最不是人，就是卑鄙无耻下流咱们呢今天晚上就骂一顿美国就完事了，咱们也不太说他了你们会觉得我今天说这个美国还有什么消息？拉夫罗夫今天呢特别在一次会议当中，有记者问他说，你们现在跟乌克兰这场仗打到现在，你们认为你们最大的障碍是什么？你们现在觉得你现在是真正的跟乌克兰作战，而且还得作战到多长时间吗？拉夫罗夫今天直接就说了，你们看到的都是我们俄乌一直在打，实则就是我们在跟美国战斗，美国人也认为是在跟我们战斗，只是我们就是没打开这个天窗就是没放在桌面上罢了。其实就是美俄之间的战争。拉夫罗夫这句话说完之后，惊动了整个西方国家。因为什么呢？拉夫罗夫说了，你不用考虑什么欧洲国家我也可以说是在于北约或者是欧盟国家干，但是我为什么不提他？因为他们那都是美国的走狗，我说他干啥呀？懂的打个懂，真正的大哥搁那呢，我显着你这帮狗懒着吗？你们都是他们的狗，我就只能告诉你，我就是跟美国干，对，就是没宣战罢了。但是为什么没提到欧洲国家？拉夫罗夫直接就说了，那些人都是被美国殖民的人他们是一伙的就是没必要去提他们也不用提什么欧洲也不用提什么北约，也不用提这，不用提那，就是美国与我们在作战。这是拉夫罗夫今天的言论。还有谁呢？这两天大伙都知道土耳其。怎么说这个土耳其呢？因为什么呢？因为这个土耳其一直没太制裁这个俄罗斯，而且呢土耳其呢一直呢跟俄罗斯做了一些买卖，挣了很多钱，包括又跟这个俄罗斯组建了一个什么他妈的那个叫什么经济那个能源中转这个中心，
将来欧洲这些国家缺能源的，可能都会向土耳其去购买。特别去年没有地震之前，欧洲国家这些人啊，当地的这个资源呢比较紧张啊，包括什么石油、天然气啊，价格都有点激增。最后呢，土耳其呢发了很多财，因为啥？土耳其把这些欧洲有钱人都整土耳其那去过冬去了啊，因为土耳其给的这个福利特别大。你在欧洲的各个国家，这一冬天烧的天然气取暖的钱，我就让你在我土耳其各大宾馆或者是一些所谓的一些小公租房或者是这个公寓，就直接可以在我们这住。所以这招揽了很多欧洲人，但是天不与人愿，什么概念？就是土耳其正他妈的乐呵呢，没想到来个大地震，震死不少人，让土耳其损失了很多人。而且土耳其呢，这一次啊，通过美国呢就通过这个土耳其跟普京俩一直搞这个买卖上的合作，再加上普京格外对外宣布免费给这个土耳其最低价格的100万吨的这个小麦，大伙知道的打个知道，就是这100多万吨的这个小麦，让美国就受不了了。美国这一瞅，我操他妈，你还挣着钱！完事之后呢，你他妈的还搁俄罗斯那骗着这个小麦，你这边还要加入欧盟，我真惯着你。就是美国就说了，我们必须开始制裁土耳其的几个大企业，回首呢不能让土耳其加入欧洲盟国，就是不能让他加入欧盟。而土耳其一瞅急了，因为什么呢？因为美国确实领着这帮小子开始制裁土耳其的那个7、8家，原先3家，现在7、8家大型企业了。就是往死制裁土耳其这个大型企业，土耳其这一手这么整下去，我这国家废了。所以说土耳其就是头2天这老埃尔多安就讲话了。土耳其怎么讲？土耳其真讲的，他说我告诉你啊，我们不排除啊跟欧洲、欧盟这些国家分道扬镳。为什么？因为你们如果要是真就跟美国一起制裁我们的这些国家啊，制裁我们的这些企业或者工厂，我们就跟你们分道扬镳。以后你们是你们，我是我啊。就是你看我敢不敢？就是你看我加入你欧盟，对我肯定有利。但是我不加你欧盟，我要抱紧俄罗斯或者是什么金砖国家，因为啥？大伙都知道，他是我们金砖国家的观察员国，大伙知道的打个知道。为什么让他成为观察员国，没让他进？因为啥呢？他这边是北约参国，这是第一。第二，他也一直在申请着加入欧盟，所以说我们给他的就是一个金砖国家的这么一个观察员国。说有你也算是预备役。说你没有，你他妈现在就是个观察员，说白了就是在一脚门里一脚门外搁那蹲着呢，知道不行？想让你进来你就进来，对，就一直观察，就是先观察他。为啥？你这逼抵着朝，他不是什么好货啊，知道不兄弟们？就一直观察他。但是他现在今天就喊话了，说你妈的哦，你们要是继续给我俩装逼，跟着美国一起制裁我，你看我跟你们分不分道扬镳？我跟不跟你们一刀两散就完了？回首今天欧盟，知道不兄弟们？欧盟就那么装逼的那么一个组织，今天竟然对土耳其妥协了。他妥协什么呢？他们没对外说什么呢？没说我们怎么制裁这个土耳其，没说。但是他们今天说什么呢？他是这么说的啊，说我们再给土耳其拨2.6个亿的啊，就是在几个月之前土耳其地震的损失的这个无偿提供的资金。虽然说土耳其不是欧洲盟国，也不是欧盟成员国的任何一个国家，但是这笔钱基于什么？基于人道主义，我们也要给土耳其提供这2.6个亿的美元。你们会觉老果，这能说明什么呀？你们这帮逼养的一个劲儿他妈砸人，真觉得有砸人的话，你们就出去。